我们爱把身形娇小、体态滚圆的小鸟称作肥鸠。所有的肥鸠都很可爱，但不是每一种都像这种肥鸠一样对外形要求如此考究。它留着高耸的墨西干头，画着精致的烟熏妆，红嘴红脚。它是一只黑科凤梅。在鸟类的身体部位中，喉上方紧靠喙下方的部位称为颏。它的好奇心都聚集在了精致的羽冠上，以愤怒小鸟的姿态在林荫间弹动。通常黑科凤梅一出现就是一大群，可爱无限翻倍，而它们的叫声是非常具有辨识度的一串颤音。